Beauty is revolutionary. It is a human right. Education could be revolutionary too. It is a human right. It is human's nature to pursue beauty and education. Hello, 大家好，我是 Judy。前一阵子一个朋友约了我去一个 Korean beauty tour， 然后他除了送了我这本就是2019年的旅游养生圣地推荐以外，也推荐了很多的就是美妆的一些信息，所以当时我也囤了一袋。然后呢，包括一些我以前经常用的一些比较爱用的一些 skincare， 就是护肤上面的一些产品。所以我想在这个视频里面介绍一下我从2014年出国留学登陆温哥华到现在在护肤以及化妆上面的一个改变，然后希望对于一些刚刚来到 UBC 或者刚刚来到加拿大想要寻求一些建议的朋友有一点帮助。我现在的形象就是差不多是我2014年刚刚到 Vancouver 刚刚登陆温哥华时候的样子，所以大家可以从上面这几幅图里面看到我从2013年到今年2019年底我刚刚出国到现在的一个整体的一个蜕变。其实 technically 2013年我还在考雅思，然后当时找了新东方，然后也经常熬夜刷题，然后你们可以看到这张准考证上的我，就基本上可以用生无可恋来形容，就是因为当时花了很多时间在学习上面，但是当时完全就是为了就是在压力下面学，当时我的整个心情状态啊以及皮肤状态都不是特别的好。那我到2014年刚刚登陆温哥华，当时学校里面有很多可以探索的东西，然后加拿大天气以及加拿大人文都挺好的，所以我当时就可以说是非常开心，然后对，所以当时我是大概是这样一个状态。然后到了2015年2016年，也就是大一大二的转折期，也是我的大学教育里面的一个转折点，因为当时我选择去了丹麦交换，然后当时就因为交换的话只需要上2门课嘛，我就有很多的时间去探索自己感兴趣的东西，然后我也就是花了很多时间去发现自己真正感兴趣的，比如说服装搭配设计或者是化妆和护肤，所以那也是我刚刚开始的一小步，当时也拍了很多像上面这样的照片。然后大三大四呢，主要还是以学业为
上学期我就决定去了英国，因为他那边有很多世界著名的护肤品牌，比如说像 Body Shop， 然后我就去了英国去见了几个朋友，然后呢也比较深入的去了解他自己未来的一个走向，一个想要做的方面，就我很想成为，就比较我觉得做视频以及做一个博主是我自己很感兴趣，做视频以及做博主是一个我特别感兴趣的东西，所以拍了很多照片在这个 Pixel 上面，大家如果感兴趣可以去看一看。然后回来的时候我也做了一个巴黎欧莱雅的一个 skincare 的 video， 你们可以看这里上面，这个是我当时用手机拍了一个非常简陋的一个skincare video， 因为主要主旨是想把我们的那个关于化妆品行业的一个销售方以及 IOT 的一个解决方案去放在这个视频里面。那当时也是就是积累经验的一个过程，对我来说也是很有意义的一个部分。所以如果我要用一句话来整理我从我这几年在加拿大的教育以及这个教育对我整个人的身心的一个影响，用一句话来总结就是教育使我美丽，学习使我快乐。就是我觉得每个人只要及早的发现自己喜欢，对于我来说其实我的大学真正的大学是在大学毕业以后才开始的，因为大学毕业以后我就有很多自由的时间可以去更深入去调查我自己感兴趣的领域，比如说怎么样做好一个视频。就是大学里面的话，因为平时会上很多不同类型的课，让我们对这个商业公司的商业模式有一个比较系统的一个了解，但其实没有很专注的在比如说在做视频方面去探索怎么样把这个视频做得更好。所以我真正的大学是大学毕业后才开始的，所以做了很多非常不可思议的视频，也谢谢大家就依然很有耐心的看着我，就是慢慢一点一点的把这个视频做越来越好。然后也觉得说只要大家及早发现自己感兴趣的东西，其实不管你在世界的哪一个地方，就是地理位置或是身边的环境不会影响你去寻自己感兴趣的东西。当然说可能有一些时候你可能不能，有些资料你可能不太能找得到，但是你也可以去咨询一些相关的朋友，我觉得这个对于你实现自己未来的梦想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平台和帮助。 Hello 大家好，大家可以看到我拍这支视频我从白天拍到了黑夜，但是呢我觉得为了给大家分享我学习 skincare 的成果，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的，所以我下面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2019年最爱用的几款产品。那第一个就是这个健维的花棉衣的 Medical Grade Cotton Towel， 它是一个就是柔肤巾，那它其实呢因为它是无纺布，所以我也用它用来做卸妆布，因为我个人的使用感受是我买过 Sephora 的一些就是已经带了就是卸妆成分的一些卸妆巾，但我发现对我的脸来说还是太刺激了，有时候会过敏，所以我觉得这个卸妆巾对我来说是非常非常好用的。那我刚才已经提出来了一个，它是有提花的这种布料，而且你可以看得出来它非常的厚，如果我把它打开然后挡在相机面前，其实是你们是看不到我的，就可以证明它这个布料有多么的厚实。但卸妆的时候，我今天这张脸就是用这个卸妆纸蘸着清水卸的，就是你们能看得出来我的脸的皮肤状态，皮肤状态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皮肤状态，所以说可以证明它这个卸妆纸的清洁力度，而且它非常的厚，就相当于一张干的湿纸巾。卸妆巾以外呢，还要给大家推荐就是贝德玛的这款卸妆水，它非常的好用，如果你们觉得用清水卸不干净的话，就配上它加上这个卸妆巾，我觉得这两个搭配是我目前使用感受最好的。然后如果你们觉得还不清洁的话，那推荐大家用这款 Creole 的干燥性敏感肌的这个卸妆乳液，因为对我的皮肤来说我是混油但是也是敏感肌，所以比如说我有时候化浓妆的话再加上这个的话清洁力度就已经够了。那我们把这个妆卸完之后最重要的两步就是补水保湿，那我补水保湿的话如果是水的话我会推荐这两款，
一款是 IPSA 的流金水，我经常是用三号或者一号，就给油皮或者超级油皮，那或者是用这个，就是之前那个 Career Beauty Tour 里面被皱草买的这个 Dongbi 的，Rare Ginseng 就是红森精华，然后它这个是很适合经常像我经常对着电脑剪辑视频的，就是自由工作者的用法，它是它就很简单，就比如说我现在在看完视频，我可以对着脸就这样喷几下就可以，所以非常的好用。然后，接下来几款呢，我想推荐给大家的就是，一个去科研室的这个 Clearly Corrective Dark Spot。Solution， 因为我脸上有一些黑头嘛，所以我经常补完水以后，我会加上就是涂一点这个精华，这样子可以就是防止平时有时候皮肤对于这个辐射的吸收也好，就是其他方面的吸收。然后，保湿的话，当然必不可少就是这个面膜。然后面膜买的是 Glam Glow 的这个是蓝色瓶子的这个 Moisturizing Mask， 就是这个保湿的面膜。那我经常的用法就是，我会保持一定量的用，就是比如说一个月一次或是两周一次，看皮肤的干燥程度。那另外一个 bonus 就是我接着化妆视频里会介绍到的，就是这瓶已经空瓶的 Paul and Joe Moisturizing Foundation Primer， 就是因为很多不同品牌的 Foundation Primer， 但是我特别喜欢这款，因为我皮肤相对干，然后容易敏感，所以它这款的话搭上我其他的一些产品用，比如说我一会儿会介绍的一些化妆产品用，非常的好用，所以我会强烈推荐，这也是我2019年的空瓶之一。所以呢，这就是我2019年最推荐给大家的八款护肤产品。接着在我的化妆视频里面也会提到其他的一些产品以及照片。这里就是我2019年最想推荐给大家的八款产品。那在 Korean Beauty Tour 里面，我也遇到了一个非常在韩国以及世界各地都特别有名的一个美妆博主叫 Sunny， 大家可以去 check out her YouTube channel， 可以去看一下她的 YouTube channel。 我接下来的美妆视频就是一边听着她的美妆视频一边做的，对我的帮助还是挺大的，也希望说大家会喜欢我这支视频，谢谢大家。Hello， 所以我现在开始跟着这位 Sunny 大神学习如何做一个 YouTuber。 然后呢，我这里就是准备了一些化妆刷，就是我平时常用的化妆刷，还有呢就是我平时用的腮红，还有呢就是我平时用来戴耳环的一个小碗，就是我平时会用这个就是一个透明的一个盒子，然后会把我的耳环放在里面，有时候如果不放耳环我也会放我的这个假睫毛，但是假睫毛需要剪嘛，所以其实戴上去还是有点时间的。Hello， 大家好。所以呢，我这个 Run Two 大家做完了，接着我就把刚才那个，我只是上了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淡妆，然后我现在准备就是把我的剩下的这个妆容的剩余部分补上。那首先呢，就需要准备的几把刷子，一把腮红刷，一把那个腮红眼影刷，另外一把是就是腮红的另一部分，比如说这个是浅色，这是深色刷，然后还有这个就是我平时常用的腮红，还有这个露华浓的这个眼影盘，那其实已经就是快被我用完了，这是之前囤的，然后我最近正好就有时间，我就把它用一用。其实还有很多其他的盘，但是我觉得这种平价开价的这个眼影盘其实已经够用了，而且我刚毕业嘛，就是要做这种 freelancer， 我觉得还是要就是选择经济实惠一点的那个作为这个选择。行，那我现在开始就把我刚才没有上完的妆给补上。那我会用这个灯，这个灯的好处就是呢，即使在外面这种天气几乎是看不到人的一个状态，也能很好的，哎，好像有人，我还看到了一个人，就是几乎看不到人的状态呢，也能很好的把这个妆给补上。那现在就是我用这个刷子蘸取一点这个底色，然后我会把它很好的刷在脸上。闭上双眼，把它很好的均匀的涂好整个眼球，
那其实我上面眼睛你甚至可以看得出来我已经涂了一点点的那个黑色眼影，因为刚才就涂到一半嘛，所以我现在就是继续把这接下来的补上。那这个眼影盘里面其实本来是有四个颜色的，那我现在就是用这剩下的这个粉色做打底，那我就会用这两个颜色 mix。 我一般会用这个刷子的这一面先沾取一点点这种颜色。那你可以看到已经就是这个颜色已经基本上上好了，那我们再把另一边也同样的补上。好，补好之后呢，再用另一面沾取一点点的咖啡色，就是这个量一定要把握好，因为如果有时候量多了一点就很容易变成就是好像脸被打了一拳的感觉。OK， 好，可以看到就是这两边颜色现在基本上比较对称。然后这个眼影盘我很喜欢的原因是因为它其实非常淡，所以不管怎么画我都不会画错，就是眼睛看起来都不会太奇怪，就相对来说。那好，现在我就上假睫毛。那我今天呢会多加一个就是上这个假睫毛的一个步骤，所以呢我会用剪刀把它稍微剪一下。那这个假睫毛呢，其实我用的现在是用比较简单的这种款式，就是你能看得出来它的这个其实它的颗粒是很简单的，它是这样子的，这种就是非常简单，非常没有非常，它只是层次有一点不均匀，但是其实它没有很多很大的翘，也没有很长，所以大家日常用是非常好用的。那平时因为它有两边嘛，所以我建议是你可以从这后面这样剪开，大概剪到1/4、1/5或是1/4的样子，我会留这么一长串作为我的眼睛的一个假睫毛，因为我接在这儿的话就是整体眼睛看起来不会显得太就是太大。那我先接着我们就要上这个步骤。那首先我会用这个先把它弯一下，这样子它比较好的可以上到眼睛上去。接着呢我就会开始涂假睫毛，我就会涂假睫毛膏。好，那你们看出来它现在上面已经有一层了，这个对吧？那其实呢这个有两个接法，我会先从左边开始接，因为这边的话你比较轻易的能看得到。用这个夹子把这个头发稍微夹一下。所以你这样看到其实它已经很好的已经上眼了，然后呢其实最大的问题就在于靠近眼球这一块。那这一块的问题呢其实很好解决，就是难度不是很大，所以呢我们就开始做这个步骤的动作。那眼线笔我选的是这个Linani 的 Waterproof Liquid Eye Pencil，这个牌子的这个 eye pencil 是我非常喜欢的，因为它非常的不会在眼球上晕开，不管我怎么画，而且它的颜色跟我的眼球眼影非常搭，眼影是整体是棕色，如果有棕色的睫毛我也会去买棕色睫毛，但暂时没买到，所以我买的是这个颜色。你可以看到它现在已经有点翘起来了，所以我现在需要把它压平。
那现在我们已经很好的把这个睫毛膏很好的加上去了，剩下的步骤呢就是用这个把它很好的卷一下，把它和自己的睫毛卷在一起，这样当它开始卷翘的时候，整体看起来是很自然的。对，就整体看起来就是你自己的两睫毛。那我们很快的再用其他的一个部分看一下，嗯，还是用同样的办法。处理完之后呢，我就是很快的换了一下衣服。我现在呢就是一边在听着别人的爱情故事，一边在修理我的这个假睫毛。就是你可以看出这个假睫毛其实有一点不对称，然后呢而且有点飞扬，所以我会用这个睫毛膏把它一起刷一下，把它和自己的睫毛一起刷一下。Okay.